欢迎各位朋友再次回到我们的频道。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个非常重要的健康议题，这是许多60岁以上长辈都忽略的身体警讯。你知道吗？很多长辈以为晚上睡觉是在休息、恢复体力，但其实在你熟睡的那几个小时里，你的肌肉正在被悄悄地分解，慢慢地流失。这不是危言耸听，而是真实发生在我们身边的事情。我想先跟大家分享一个真实案例。台中有位72岁的刘伯伯，去年他还能轻松地爬市场内段有点坡度的道路，每天早上都去买菜，跟老朋友聊天。但是今年开始，他发现自己连从椅子上站起来都变得吃力，走几步路腿就开始发软。他没有生病，也没有受伤，但是双腿就是一天比一天没有力气。刘伯伯很困惑，他问我：医师啊，我到底怎么了？这就是我今天要告诉大家的重点。如果你没有看到影片的最后，了解我要分享的方法，你很可能在未来1到2年内出现走路不稳、半夜小腿抽筋，甚至不小心跌倒的危险。这不是吓唬你，而是医学上已经证实的事实。但是请大家放心，这不是你的错，也不是因为你年纪大了就一定会这样，这是因为我们的身体在夜间进行修复的时候，缺乏了一些关键的营养素。今天我要告诉你，只要在睡前补对营养，你早上醒来的感觉会完全不一样。在我们开始之前，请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并且打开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们分享的健康资讯。我也想知道有多少朋友正在认真收看这支影片。如果你觉得这个主题对你有帮助，请在留言区打1；如果没有帮助，就打0，让我知道你在这里，好吗？现在让我用最简单的方式告诉大家，在夜间睡眠时，我们的肌肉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在我们的身体里，每天晚上都有2股力量在互相角力。第一股力量叫做蛋白质合成，它负责建造肌肉、修复肌肉。第二股力量叫做肌肉分解代谢，它会分解肌肉来提供身体所需的能量。在年轻的时候，这2股力量是平衡的，甚至建造的力量会大于分解的力量。但是当我们年纪渐长，尤其是60岁以后，如果身体缺乏某些关键的维生素，分解的力量就会大于建造的力量，结果就是你的肌肉每天晚上都在悄悄地流失。我用一个大家熟悉的比喻来说明，你可以把肌肉想象成台北捷运的路线，它需要定期维修保养才能正常运作。夜晚就是捷运的维修时间，但是如果没有足够的工人，没有适当的工具，维修工作就无法进行。这些维生素就像是维修工人，没有他们，你的肌肉捷运就会一天比一天老旧，一天比一天不堪使用。所以今天我要告诉大家一个非常重要的方法，睡前补对7种维他命，让你的身体在夜间有足够的资源来修复肌肉，重建力量。这不是什么神奇的偏方，而是有科学研究支持的方法。第一种我要介绍的维他命就是甘氨酸镁。很多长辈可能听过镁这个前况物质，但不知道它对肌肉有多么重要。让我先告诉你，如果你的身体缺乏镁，会出现什么症状？半夜突然小腿抽筋，早上起床腿部感觉沉重，晚上睡不深，容易惊醒。这些症状是不是听起来很熟悉？很多长辈都以为这是正常的老化现象，其实不是，这是身体在告诉你我缺镁了。我有一位病人，高雄68岁的林阿姨，她每天半夜都会被小腿抽筋痛醒，有时候一个晚上要起来2、3次。她试过很多方法，贴药布、按摩、泡热水，但是都没有太大的效果。后来我建议他补充甘氨酸镁，他连续吃了2个星期之后，半夜抽筋的情况就明显改善了。
为什么甘氨酸镁这么有效？因为镁能够让肌肉深度放松，就像是对你的腿部肌肉发出一个讯号，现在可以放松了，可以开始修复了。当肌肉处于放松状态，夜间的修复工作才能顺利进行。有一项研究追踪了一群60岁以上的长辈，让他们每天补充250毫克的甘氨酸镁，持续3个月之后，他们的腿部肌力平均提升了34%。这是一个非常显著的进步，代表他们的肌肉在夜间确实得到了更好的修复。那么应该怎么补充呢？我的建议是在睡前30分钟用1小杯温开水搭配服用。要注意的是，不要跟钙片或锌片同时吃，因为它们会互相竞争吸收，降低效果。最好是单独服用甘氨酸镁，让身体能够充分吸收利用。第二种重要的维他命是甲基化 B12， 也就是维生素 B12 的活性形式。很多长辈都听过 B12， 但是不知道它跟肌肉力量有什么关系。让我用一个简单的比喻来说明， B12 就像是从大脑到肌肉之间的电线，负责传递神经讯号。当你想要站起来，想要走路，想要做任何动作的时候，大脑会发出指令，透过神经传导到肌肉，肌肉才会收缩产生力量。如果这条电线出了问题，讯号就传不过去，你就会感觉反应变慢，动作不灵活。缺乏 B12 的长辈常常会出现这些状况，走路的时候容易被地上的小凸起绊倒，上下公车的时候脚步不稳，转身的时候容易失去平衡。很多人以为这是因为年纪大了退化了，其实只是因为 B12 不够，神经传导偏差了而已。有一项为7、8周的研究发现，让长辈每天补充甲基化 B12 之后，他们的神经传导速度改善了49%。这代表什么？代表大脑的指令能够更快、更准确地传到肌肉，反应速度变快了，身体的协调性也变好了。那么应该怎么补充 B12 呢？我特别推荐台湾长辈使用舌下含片的形式。为什么？因为很多长辈的肠胃吸收能力已经下降了，如果用吞的，可能只吸收到一小部分，但是舌下含片可以直接透过口腔黏膜吸收，效果更好。使用方法很简单，在睡前1个小时，把1颗舌下含片放在舌头下面，让它慢慢溶解就可以了，不需要配水。我想告诉大家，很多长辈以为自己老了不中用了，其实只是身体缺少了关键的营养素，只要补对了，你会发现自己还是很有活力的。第3种关键的维他命是D3，这是一个在台湾特别容易缺乏的营养素。为什么？因为现在的长辈大多待在室内，很少晒太阳，即使出门也会撑伞擦防晒，结果就是身体无法自己制造足够的维他命 D3。维他命 D3 对肌肉有多重要？我可以这样说，它就像是启动肌肉生长的荷尔蒙。没有 D3，你吃再多的蛋白质，做再多的运动，肌肉都很难真正长出来，强壮起来。更重要的是，研究发现，缺乏 D3 的长辈跌倒的风险几乎是正常人的2倍。为什么会这样？因为 D3 不只影响肌肉力量，还影响身体的平衡感和协调性。当 D3 不足的时候，肌肉的反应变慢，平衡感变差，一个小小的失衡就可能导致跌倒。对于60岁以上的长辈来说，跌倒可不是小事，很可能会造成骨折、长期卧床，甚至影响余生的生活品质。有一项为72周的临床研究，让一群长辈每天补充2000国际单位的维他命 D3， 结果发现他们的下肢力量增加了18%，走路的速度也变快了。这个进步是非常明显的。
很多参加研究的长辈都说，他们感觉到腿部更有力量，爬楼梯也比以前轻松了。那么应该怎么补充 D3 呢？最重要的一点是 D3 是脂溶性的维他命，一定要搭配油脂一起吃，身体才能吸收。我的建议是在晚餐后服用，可以搭配一点花生酱、酪梨，或者用餐时有吃到健康的油脂，这样吸收效果最好。我想安慰大家一句话：你不是不能走，不是没有力气，只是身体的开关没有被打开而已。维他命 D3 就是那个开关，只要打开了，你的肌肉就会重新启动，重新强壮起来。第4种维他命是天然的维他命 E。很多人知道维他命 E 对皮肤好，但其实它对肌肉的保护也非常重要。当我们在夜间深度睡眠的时候，肌肉正在进行修复工作，但是在这个过程中，身体会产生一些叫做自由基的有害物质，它们会攻击细胞，破坏肌肉组织。如果没有足够的抗氧化剂来保护，这些自由基就会造成伤害，让你的肌肉恢复得不好。缺乏维他命 E 的长辈常常会有这样的感觉：早上起床的时候身体僵硬，关节不灵活，走路的时候感觉像是踩在石头上一样，每一步都很沉重，很不舒服。这就是因为肌肉在夜间没有得到足够的保护，修复过程中受到了自由基的破坏。维他命 E 就像是肌肉的防护罩，它能够中和这些自由基，保护肌肉细胞不被破坏。研究显示，每天补充400国际单位的天然维他命 E， 也就是 D 阿尔法tocopherol 这个形式，可以降低隔天肌肉的损伤程度，让你早上醒来感觉更轻松、更有活力。使用方法是在晚餐后大约1个小时服用，用少量开水吞服就可以了。要特别注意的是，不要跟 D3K2 同时吃，因为它们都是脂溶性维他命。一起吃的话会互相竞争吸收，最好是分开服用，让每一种维他命都能够充分被身体利用。第5种重要的维他命是 B6， 特别是 P5P 活性型的 B6， 这是一个非常容易被忽略，但却极其重要的营养素。我发现很多台湾长辈的饮食习惯是早餐吃粥，午餐吃面，晚餐吃一点点肉和青菜。这样的饮食模式，蛋白质摄取量往往不足。但更严重的问题是，即使你勉强吃够了蛋白质，如果没有足够的维他命 B6， 这些蛋白质也无法有效地转换成肌肉。让我用一个比喻来说明，蛋白质就像是盖房子的砖头，但是光有砖头还不够，你需要有泥水匠把这些砖头砌成墙壁。维他命 B6 就是那个泥水匠，它帮助身体把蛋白质转换成真正的肌肉组织。没有 B6， 蛋白质就只是蛋白质，无法变成你需要的肌肉。缺乏 B6 的结果是什么？你的肌肉会在暗中慢慢流失，你可能没有明显的症状，但是力气就是一天比一天差，腿就是一天比一天没力，这个种缓慢的衰退，往往到了很严重的程度才会被察觉。有一项长期研究追踪了一群长辈3年的时间，发现有定期补充 B6 的人，能够维持多出 22% 的瘦肌肉量。这个数字听起来好像不大，但实际上差别非常明显。这 22% 的肌肉，可能就是你能够自己上下楼梯，
还是需要人搀扶的差别。补充方法是在睡前1个小时空腹服用，配1点开水就好。为什么要空腹？因为这样可以避免食物干扰吸收，让 B6 能够快速进入血液，在夜间发挥作用。我要强调，补充 B6 不是为了让你变成健美先生，而是为了让你保持独立生活的能力，保持自由行动的尊严。第6种维他命是大家都很熟悉的维他命 C， 很多人知道维他命 C 可以增强免疫力，预防感冒，但其实它对肌肉健康也有重大的影响。维他命 C 在身体里扮演什么角色？它是制造胶原蛋白的关键原料。胶原蛋白不只存在于皮肤，也大量存在于肌肉、肌腱、韧带当中。你可以把胶原蛋白想象成房子的钢架结构，如果钢架不够坚固，整栋房子就会摇摇欲坠，肌肉也是一样。如果胶原蛋白不足，肌肉就像是没有钢架的房子，无法承受力量，容易受伤。很多台湾长辈常说，我最近很容易淤青，轻轻碰一下就会出现乌青。这就是一个重要的警讯，代表你的胶原蛋白可能不足了。维他命 C 也缺乏了。一项大规模的研究发现，维他命 C 摄取量高的长辈，肌肉流失的风险降低了67%，这是一个非常惊人的数字。为什么会有这么大的差别？因为维他命 C 不只帮助制造胶原蛋白，还能够保护肌肉细胞，减少发炎反应，让肌肉保持在最佳状态。补充方法是在睡前1个小时服用缓释型的维他命 C 位。什么要用缓释型？因为维他命 C 会很快被身体代谢掉，缓释型可以让维他命 C 慢慢释放，在整个夜间都能发挥作用。很多长辈补充维他命 C 之后跟我说，他们感觉膝盖、腿部的关节变得更稳定了，走路的时候比较有信心，不会担心突然软脚。最后一种也是最容易被忽略的，就是维他命 K2， 特别是 MK7 这个种形式，很多人可能第一次听到 K2 这个名字，但它对肌肉健康的影响非常大。我常常用一个比喻来说明 K2 的作用，它就像是钙的交通警察。大家都知道要补钙来保护骨骼，但如果没有 K2， 钙就会跑错地方，它可能跑到血管里面，造成血管硬化或者沉积在关节附近，让肌肉变得僵硬。真正需要钙的骨骼反而没有得到足够的钙。这个问题在台湾长辈身上特别常见，很多长辈每天喝牛奶、吃钙片，认真的补充钙质，但是却忽略了 K2 的重要性。结果就是钙补的越多，反而越不舒服，血管变硬了，肌肉变僵硬了，关节活动不灵活了。维他命 K2 的作用是什么？它能够指挥钙质去到正确的地方，进入骨骼墙化骨质，而不是沉积在血管或软组织。当钙质在正确的位置，肌肉的功能就会改善，力量也会增加。有一项研究发现，补充 K2 的长辈，肌肉的工作效率提高了55%，腿部力量增加了37%。这个进步是非常显著的。很多参与研究的长辈都说，他们感觉腿部变得更有弹性，更有爆发力，做起事来更加轻松。补充方法是在睡前服用，而且一定要搭配少量的健康脂肪，例如1小匙椰子油或者1点花生酱。
为什么？因为 K2 也是脂溶性维他命，需要有油脂才能被吸收。另外要注意的是 ，K2 要跟镁、钙至少间隔1个小时服用，避免互相干扰。K2 不需要每天吃，1周吃5天就可以了。这样既能维持效果，也不会过量。听到这里，可能有些朋友会觉得这么多种维他命，到底要怎么吃才对？什么时候吃？要不要一起吃？我完全能够理解大家的困惑。我看过很多长辈买了一大堆保健品，但是因为不知道怎么正确使用，结果要么是全部混在一起吃，要么是想到才吃，忘记就算了。这样的做法不但吸收效果差，还可能浪费钱。所以我特别为台湾的长辈朋友们整理了一个简单易懂的睡前营养时刻表，只要照着这个时间表，就能够确保每一种维他命都能发挥最大的效果。晚餐之后，你可以服用3种维他命 D3、天然维他命 E， 还有缓释型的维他命 C， 这3种都是脂溶性或者适合饭后服用的，可以一起吃。到了睡前1个小时，你可以使用 B12 的舌下含片，让它在舌头下面慢慢溶解，然后服用 P5 P 活性型的 B6， 这2种都是促进神经和蛋白质代谢的，适合在睡前1小时空腹服用。最后，在你准备上床睡觉前30分钟，服用甘氨酸镁，这个时间点很重要，因为镁能够帮助你放松肌肉，更快入睡。至于维他命 K2， 1周选5天，在睡前服用就可以了。记得要配一点健康油脂。这个时间表看起来好像有点复杂，但其实只要养成习惯，很快就会变成自然而然的日常作息。说到这个里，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我们为什么要在乎肌肉？为什么要这么认真地补充这些维他命？答案很简单，但也很深刻，因为肌肉代表的是自由。有了足够的肌肉力量，你可以自己走到市场买菜，自己搭捷运去看老朋友，自己在家里做想做的事情，不需要依赖别人。你可以保持独立，保持尊严，保持自己想要的生活方式。但如果肌肉持续流失，没有得到夜间的修复，你会慢慢的失去这些自由，你会变得更容易跌倒，每走一步都要小心翼翼，你会无法长距离行走，连出门都变成一件困难的事情。你会开始害怕出门，害怕给家人添麻烦，最后只能待在家里，看着窗外的世界。这不是我想看到的，我相信这也不是你想要的未来。好消息是，只要你从今天晚上开始补对其中1种维他命，你就会在几个星期之内感受到不同。也许是半夜不再抽筋了，也许是早上起床觉得腿部比较有力气，也许是走路的时候更加稳健了。这些小小的改变会慢慢累积成巨大的进步。如果这支影片对你有帮助，请你把它分享给你在乎的家人、朋友，让更多的长辈知道。他们不是老了，不是没用了，只是需要正确的营养支持。也请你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按下喜欢，打开小铃铛，我会持续分享更多实用的健康知识给大家。记住你的明天，由今晚决定，让我们一起努力，守护自己的健康，守护自己的自由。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见。